好，那么下面我们进入第六单元的语法，也就是我们这个 respecto al lenguaje 这个部分哈。本单元我们要讲三个小东西，一个叫什么 tematización de complemento directo 啊，一会儿看什么意思啊？这是小品词 lo 哈，以及这个自由的间接引语这部分呢啊，我们一会儿再看吧，好吧？好，首先呢，宾语的主题话啊，complemento directo 宾语嘛，就是直接宾语的，其实啊。那这部分呢，大家还是仔细阅读课本内容啊，因为这本书的这个就是关于语法这个部分，其实要讲的语法点已经不是很多了，更多是关于语言的理解啊，所以大家都要仔细看一下课本哈。好，那么主语呢，决定动词变位，这个我不用说了哈。啊，这个等我们好，我们来看一下一段话吧。La madre cerraba el grifo para que el agua no fuera a rebosar, escurría la ropa que tenía entre las manos, reduciéndola en gruesos correlones de los que portaban casadas de agua。好，虽然这个主语出现不多，但我们看出来这几个词 cerraba、escurría 和 tenía，主语是不是都是 la madre 啊，la madre？而这里变成 portaba，主语自然就是什么 casadas de agua 是吧？就很多水流出来，像瀑布一样的水流出来哈。好，没问题。而主题呢，我们需要区分主语和主题是吧？也就是说主题是什么？说说话人重点，就是说想强调什么内容。这个呢，我们中文有时候可以用那个语调来代替啊。我们先看一下西语例子吧，比如说 nadie dudaba eso，主题是 nadie 是吧？没有人想怀疑这个东西，或者不相信这个东西啊。而我们如果想强调 eso 呢，就说 eso no lo dudaba nadie，他说没有人怀疑这个事情，这个事情没有人怀疑。或者我们中文呢，其实可以用那个语调来强调是吧？我们说没有人怀疑这个事情，我们强调没有人说没有人强调这个事情。那么强调这个呢？说没有人强调这件事哦，这里面那件事情哈，没有人强调那件事情，那没有人强调那件事情。我们中文可能语调也可以来表示，在西语中可以用这种 eso no lo dudaba nadie 是吧？我们读的时候是不是也是 eso no lo dudaba nadie 这个 eso 自然的就被强调出来了是吧？那么我们书上呢，写了一些中文强调主题的句式啊，那我们西语呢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强调一下，你想强调这个宾语嘛，就是所谓的宾语主题话什么？这个 eso 不是宾语吗？我们把这 eso 提到前面来，eso no lo dudaba nadie 是不是 eso 也就是宾语被放上这个句子的主题了呢？是吧？哈，比如说，那么我说这个本课呢，我们要讲的是什么？就直接宾语前置于谓语动词，并且用宾格代词来复制一下，来强调我们的宾语部分。好，比如说我说eso no podía dudarlo nadie，eso no podía dudarlo nadie 是不是跟那个 nadie no podía dudar eso 是这个意思啊？如果 eso 提前 lo 复制，来强调一下宾语部分，没问题吧？继续来看，巴拉巴拉巴拉。Además, la ventaja de lo reducido de alquiler no había que perderla de vista。也是 la ventaja 什么什么优点？什么优点呢？是什么？这个房租的这个减少啊，房租减少这个优点呢 ？No había que perderla de vista， 也是无法避免，也是无法这个忽视的哈。这个优点无法忽视的，但是这句话呢，你换过来是不是就是 no había que perder de vista la ventaja que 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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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但是主要是这样子，这句话还有什么用意呢？就是说这样放是不是让这句话这个逻辑看来更好一点？因为要不然的话，我们是不是不能忽视一堆东西？就那个被忽视，就是那个忽视那个东西la ventaja que 巴拉巴拉巴拉，是不是太长了？所以我们把这个放到前面来，就直接强调说这个事情是不能忽视的。这样是不是有时候可以使这个句子稍微更清楚一点啊？也有这个含义。好，那么这个是一个宾语主题化，用法很简单，是不是？它提前，然后用一个宾格代词复制，用 lo 拉什么的复制就完事儿哈。它提前复制一下 ，OK， 就这个用法很简单哈，相当于一个强调宾语的一个用法。它所谓的宾语主题化，你把它理解为如何强调宾语呢？有一种方法就是把这个宾语提前并复制一下 ，OK。那么第二个是小品词 lo， 这个 lo 呢，这个 particular 这个叫小品词啊，你不要管它，就是你不要管它叫的名字叫小品词，你也不要管说它用的词性是什么，不要管，你只要知道它怎么用就 OK， 你只要知道它这么用，这个情况下它就该怎么用就 OK 了啊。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些用法就可以啊，就稍微带着了解一下它这个词性都是啥哈。比如说 ya podían estar contentos pero no lo estaban， 说什么？他们本可以开心的，但是他们并非如此 ，no lo estaba， 哈 ，no lo estaba。他说这个 lo 叫什么？叫中性宾格代词，指代形容词 contentos。你只要知道是不是指代 contento， 是吧 ？no lo estaba， 他们不开心，不开心是吧？啊，不开心。好。
啊，继续。Eso era lo fastidioso, que todos se sacrificaran por ellos y ellos no lo supieran apreciar. 啊，什么呢？这就是那些那个烦人的事情了。哈，第一个 lo fastidioso 什么意思？他说是中性冠词，使后面形容词名词化没问题吧？是烦人的事情是吧？这就是烦人的事情。这个 lo fastidioso 烦人的事情。这个 lo 啊，事情的什么什么的啊。而第二个 lo 呢，就是这个。no lo supiera 什么意思啊？前面那个是不是他说叫什么中性名词代词？指前面的句子，那就是说，我们是说这是烦人的事情了，所有人都在牺牲，但是呢，没有，就是但是都在为他们牺牲，那他们呢，并无法理解，并无法这个就是看重这个事情，并无法珍惜这个事情啊，珍惜他们牺牲。这个 lo 是不是指代所有人为他们牺牲这个事实啊？他们不知道珍惜什么，珍惜这个事儿啊，不知道珍惜这个事情，指代一个句子。好，没问题 ，lo， 你看是吧？这个代指形容代指形容词，把形容词名词化，代指前面的句子一个事儿。好，继续。No era que esto del tarro de la miel ocurriera todos los días。哦，好，他说中性指代词 esto 可以被 lo 取代啊，说是什么 ？No era que lo del tarro de la miel ocurriera todos los días。好，因为这个 esto 和 lo 都有那个指代，就是这个事儿的意思，指代一个某个抽象的概念的意思哈。也就是说这个 lo 什么，它作为主格中性主格代词什么意思，就是说它在里面做主语嘛，它做主语什么意思啊，就是 no era que 就不是怎么样，说这个 lo de tarro 那我们不知道什么，就是说这个蜂蜜罐这个事儿呗，可能怎么不经常发生是吧，不经常发生，这个 lo 指代某个概念某个事情是吧，也就是它指代作用。好，所以我们看看这些作用呗，然后你可以再仔细的阅读一下书，看一下这些例句再回看一下，总结就是说你要掌握使用就可以了。你知道这个 lo 它有很强的这种指代替代作用是不是，你看它可以指很多很多抽象的这种不确定的事情都可以用 lo 来指代是吧。好，你知道掌握使用就可以了。所以它叫什么中性什么什么，它都是中性嘛，你说什么主格代词啦，什么冠词什么宾格，不用选不用想，你只要知道它这些用法就 OK 啊，就 OK， 不用太担心。以及第三点呢我就不讲了，它叫自由的间接宾语。那间接宾语我们在课本上呢会看到很多，你要阅读课本即可。它就是想说什么，就是类似于我们中文说，我们中文你看看小说的时候，是不是那个主人公不是每句话，或者小说的人物他说的话是不是并非都是说什么在他说引号冒号，他不都是这么说出来的哈，他往往就是什么穿插在这个行文之中，很自由的这种说出的话。那么细语也一样，他不会每句话都说什么什么 dice 给什么什么 dijo 给，然后冒号让你告诉啊他在说话了。不是这样的，他这个说话处理都很灵活，这个就是在文学作品中比较常用的那种书写方法，我们的课文中也会见到。但这个东西呢可能自然而然会加大你的理解难度，因为你不知道哪句话他在描述这个人物的心理想法或者说的话或者什么东西了哈。好，总之你看一下课本看他在说什么就 OK 了哈。那么以上就是本课的语法部分的全部内容了。